你西蒙政府一直是被国人视为最开明、最进步、最改革派的政府，现在你倒行逆施做到这样子错的事情，你已经变成最烂的那个国政政府同等，就是我说的老马时代的国政政府，还不是纳吉，纳吉已经很糟糕了。所以真的联合政府你要反省，支持你不是因为你叫西蒙，不是因为你是尼可敏，不是因为你是陆兆福，而是因为你做的是对的事情。你身后的那个符号，火箭也好，行动党也好，尼可敏也好，陆兆福也好，其实对我们人民，我们是没有差异的，我们是 color blind 或者是这些 name blind 因为对我们是没有差异的，我们投你是因为你做对的事情，而不是因为你长得帅，而不是因为你叫尼可敏，所以这一点是所有公民都必须要有的认知了。今天聊一下，欢迎大家收看第4集的今天聊一下，金是财经的金。你好，我是能杰。那么今天呢，这一集我们是比较特别一点点啊，因为呢，本来我是想要找这个时政专栏作家洪伟祥律师呢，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跟我们来聊关于这个社媒平台政府要求他们要申请执照的这件事情啊。但是，洪律师跟我说他刚好要来吉隆坡，所以我就想说，要不然我们就请洪律师来到我们的这个录影的现场啊，来跟我们好好畅聊一下。聊的呢，可能不只是我们原本设定的题目，还有很多就是洪律师最近对于我们这个国家以及社会的一些观察。我们先来欢迎洪伟祥律师，欢迎你。谢谢能杰，谢谢能杰的邀请我的荣幸。是洪律师，我真是你的小粉丝啦，可以这么说了，我常常都有在看你的直播啊，然后看你对于国家大事啊，不只是大事，好像对小事你也都非常的关切啊。那我们先来聊聊，本来今天要邀请你来聊的这个主题啊，就是社媒平台啊，不管是 Facebook 也好，或者是 X， 只要是超过800万的用户的社媒平台，政府有这样子的计划，要他们来申请执照。那洪律师，你对于这件事情其实肯定有很多你的想法，对不对？但是在这个之前，我想要先问你一个问题，就是最近我们也看到了这个前竞选盟的前主席安美嘉，他批评说现在的政府是最专制的政府啊。你觉得这个安美嘉一向以来都是蛮政治正确的啊，也是蛮温和的一个人，为什么他会说我们的政府是，他会这样子批评说我们的政府是最专制的政府？你怎么看？确实安美嘉一直都被视为是联合政府的朋友因为老实讲，联合政府就是西蒙啦，我们主要讲西蒙可以上台执政，其实竞选盟出了很大的力。以前的 Bersih 上街，如果没有 Bersih 去推动这个人民觉醒，改朝换代可能还要拖多几年。那安美嘉是其中一任主席，也是人权律师，所以他一直以来都是跟西蒙站在同一阵线，因为之前就是要打垮威权体制嘛，要聚拢一切的力量去打垮这个大到不能再大的这个威权体制，所以安美嘉一直都是西蒙的朋友。那近来你可以看到安美嘉是非常强烈的抨击这个联合政府。就像能杰所说的，为什么他这个比较政治正确的形象，就是你是我朋友，我打你也会打轻一点这样子的形象，现在好像没有了。对联合政府也是炮火全开，尤其对安华，在前几个月我还记得他说，绝对不会再投票给这个政府了。他在他的 Twitter 公开这样子讲。我觉得最大的原因是安美嘉他还有良心，他不会因为我是你的朋友，你做错事我就当没看到。而且现在不只是做错事而已，已经到了倒行逆施的地步。所以他连朋友这一点我也顾及不了了。国家利益，我们全体人民的利益是比我跟你的私交还要重要的。我觉得这一个是很重要的一个想法啦。我们评论事情，我们看事情是非对错最重要，不要道义放两旁，利字摆中间。比如我跟能杰是朋友，我们有一个利益关系，这个利益不一定是金钱友谊也是一个利益很多人就是利益摆中间，道义放两旁。你是我的朋友，你做错事我也要 back up 你；你是我的敌人，你做对的事情我也不能帮你说话因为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嘛所以即便你做好事，你是我的敌人，我也要去抹黑你，我也要去攻击你。在政治上我们经常看到这种情况，因为老实讲，政治很多都是违背良心的，只看利益不看道义。那安美嘉很明显他还有良心，
他的良心没有被蒙蔽，所以在这些政府倒行逆施的行为之上，他是以一个马来西亚公民的身份去抨击，而不是西蒙朋友的身份我来帮你掩盖。所以这是任何马来西亚公民、马来西亚人都应该有的心态。我们应该抹去这些政党你跟他的关系，比如你是不是他的支持者，这一点不重要的。我们应当看他做的事情，你做这件事情对不对？只要是对，不管你是什么出身，不管你是身份，不管你是什么阶级，不管你是什么职业，我们都应该去声援，去帮助你。只要是错的，同样的，不管是任何的成绩，我们都应该去抨击。不是为了利益，而是为了更好的马来西亚。所以阿美家这样子做，很明显就是因为这一个原因了。其实洪律师，我听你这么讲我其实还蛮感慨的，因为其实我们有很多人呢，都曾经是西蒙的好朋友，也都曾经是西蒙的支持者包括你自己。其实你写这个时事专栏这么多年，其实你有很长一段时间也应该算是西蒙的好朋友吧，对不对？就是也是在背后，然后默默的，然后再就是让西蒙可以，我觉得一步一步走到今天。其实不只是你，还有包括很多人都是在这个当中有付出努力的，但是。我那天听到你的直播，你有说你甚至会担心自己的安危，或者说担心说自己的这个社媒平台会被封杀等等。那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反差，从以前支持西蒙为他们写文章，一直到现在，你居然会担心自己的安危。这个中间为什么我先这样子问你好了，你为什么会开始担心自己的安危？其实这个担心安危我是不太担心啊。我觉得虽然这个政府很烂很糟糕，真的是做得很糟糕，但还没有到这种下三滥的地步。但是老实说，这半年以来，我至少收了上千条我的读友因为我自己有自己的自媒体平台嘛，我也有写专栏，所以有一群读友读书的读我们用读友就是因为我以前是写文章嘛，最近才做自媒体所以这些读友都关心我说，洪律师，我看你的网络平台，你的 YouTube 好像有受到谴制，有被压流量，然后有被屏蔽，有像我的脸书专页有一段时间是搜索不到的，然后流量是很明显有被压，然后我做直播，我在 YouTube 一直会断线。以前从来没有这样子的情况，近来好像频频发生，所以很多人怀疑我被政府针对了。而且其实这1-2个月，政府干预媒体、自媒体尤其是马来同胞的自媒体是非常明显的有 blogger 被控上法庭，有 blogger 被扣留，被扣押、被问话，然后有媒体网站只要你是报道抨击政府的新闻，或者是倾向国盟，也就是反对党的网站都被屏蔽，很多比如乌都山 TV、Betiwi TV 这些大家只要上网找一下就可以。而法米我们的通讯部长还可以公开的说，我做的东西是对的。这种行为，我在我的直播是公开批评你是回到马哈迪的时代，不是2018年的马哈迪是1980年的马哈迪，那是完全钳制媒体的。所以这个政府已经不是后门政府，就是慕尤丁那种倒行逆施，也不是2018年的马哈迪的倒行逆施，更不是纳吉2016年要掩盖 YNDP 的倒行逆施，是已经恶化到80年代、90年代的老马那种茅草行动前夜的那种情况。在大肆逮捕媒体跟政党人士之前，其实马哈迪在那时也出台了很多钳制媒体的手段包括用这个通讯及多媒体法令出版法令来钳制媒体的这个播报媒体的自由。所以现在已经到那个情况，所以很多人担心这个无所不用其极的政府会回到老马那种时代去打压这种异议分子。而我很明显是中文媒体其中一个最敢于批评政府的人，所以他们很担心我所以我觉得这一种担心是真的很不胜唏嘘的一个情况你西蒙政府一直是被国人视为最开明、最进步、最改革派的政府，但你现在竟然在大多数，在这么多人的眼中，我不敢说是大多数，但是在非常多人，像我真的是收到3000条信息的来担心我的安危。这么多人觉得你会做出这种下三滥的事情所以真的
联合政府你要反省了。像能杰一开始有提到我其实可以被视为是联合政府的朋友，或者是西盟的朋友。当然，联合政府里面国政肯定不是我朋友了我从写文章开始就是抨击他们因为以前我们就是对抗威权体制。任何有良心的马来西亚人，想要马来西亚更好的马来西亚人，你都是要马来西亚往民主方向去的，而不是往独裁方向去。所以之前国政执政时代他们其实就是准独裁虽然他不是完全独裁，因为他有投票嘛，还有选票，但是他的选票是严格的操纵然后我们的选举不公也是所有人都知道的，所以他是一个准独裁政府。所以任何人想要马来西亚更好，一定是站在国政的对立面的所以西盟当时也是。那我们当然要聚集一切可聚集的力量，就像我说的 Bersih 他们帮助西盟某种程度上帮助西盟来推翻国政是一样的情况。所以那时我也是抨击，所以我很多行动党的朋友，包括现在部长了然后即便在上一届大选，就是2022年11月19号，我那2个星期的时间，我南下北上坐了13趟飞机4趟火车，1分钱不收，就帮在野党，那时还是在野党去站台包括饶务，包括本东，包括麻坡陈宏斌的选区等等包括尼可敏怡保的选区也邀请我去站台，每一场都是2-3千人的所以我不只是他们的朋友，而且我是出钱出力他们给我车马费500块800块我都是不收即便我坐飞机票你要报销我也不用报销，你给我车马费我不收，你硬要给我出门就东进你的米洛丁行动党都会有一个筹款箱嘛，我直接放进去的在行动党的影片都可以看到这一点。所以我不只是朋友，出钱出力帮你们，可是现在你倒行逆施做到这样子错的事情，你已经变成最烂的那个国政政府同等，就是我说的老马时代的国政政府还不是纳吉已经很糟糕了。纳吉时代有马来西亚史上第一次发生大法官，马来西亚的大法官被律师公会告上法庭你可以显见到那种倒行逆施的情况。但现在联合政府是比纳吉时代还糟糕，纳吉时代还没有这样明目张胆的去谴责，他要推出一些恶法，比如假新闻法反假新闻法都要刹车，都要有很大的修改，都有让步。然后纳吉也有取消一些谴制自由的法律了比如出版法令他有放宽一点，然后很多了，要举例子非常多，有一点小开放。所以回到那种时代，我觉得任何人你都应该看清楚这一点。我们支持你不是因为你叫西盟，不是因为你是尼可敏，不是因为你是陆兆福，而是因为你做的是对的事情。你身后的那个符号，火箭也好，行动党也好，尼可敏也好，陆兆福也好，其实对我们人民，我们是没有差异的，我们是 color blind 或者是这些 name blind 因为对我们是没有差异的。我们投你是因为你做对的事情，而不是因为你长得帅，而不是因为你叫尼可敏。所以这一点是所有公民都必须要有的认知了所以即便是我的好朋友，即便我出钱出力，而且不是出钱出力一届，是10多年，我在2008还是09马恰补选，马六甲的马恰补选就去帮行动党拉票那时还没有能力去站台了也没有知名度。然后从2013年的选举开始，我就帮公正党帮行动党站台，站到2022年3届大选所以我觉得其实洪律师你一定是就是蛮感慨的，也蛮感触的因为毕竟过去是他们的这个所谓的西盟的这个盟友嘛，然后看到他们一直走到今天的这样子的一个改变我相信你的感触一定是比很多人都来得深，特别是说看到了今天我们就是政府要推行这个社媒执照之前他们是说可能要就是创作者来申请执照后来经过很多人的挞伐之后，很多人的批评之后呢，现在有一点点是退而求其次然后是要这个社媒平台来申请执照。其实洪律师我对这件事情，其实我有几个问题第一个就是说，他现在他所用的这个，我们说名目吗？或者说他所说出来的理由是说，因为他要来打击犯罪，要打击假新闻，要打击诈骗等等。但是洪律师，难道因为你是律师嘛，所以我要问你这个法律问题：难道我们没有其他的法律或法条来打击这些犯罪吗？我们一定要立一个新的法，才能够有效的来打击，真的是这样吗？绝对不是马来西亚其实法律是蛮完善的，蛮健全的，我们已经有足够的法律了。我们现在面对
大问题，比如说好像治安不好，然后比如醉驾啊这些，真正的原因是执法不严。比如前几个星期云顶发生车祸，长巴司机完全没有执照，然后长巴公司也没有执照，然后可以营运，这些是法律不够的关系吗？绝对不是，你没有执照是不能开车、不能开巴士、不能营运这些公司，是最基本的法律。那为什么还会泛滥，会有这么多人去触法？因为执法不严。包括醉驾也是，不是因为你法律不够严，已经很严了但是没有人去执法，或者是执法有很多漏洞，很容易开后门 set 就可以了，所以变成这些法律是形同虚设的，因为法律只是一纸条文，没有人去执行，那这一个法律是没有任何意义的。是废的，所以重点在执法，而不是法条够不够。这个是最大的问题。但是我们的政府它不去解决这个症结，执法不力、执法不严的原因，反而去头痛医脚，脚痛医头，去一直扩大我们执法人员的权利。我们不是执法人员权力不够，我们马来西亚已经是执法人员权力最大的其中一个国家。林吉祥在30年前就说马来西亚是警察国，警察可以为所欲为，只要怀疑你就可以扣留你24小时，根本不用给你理由，这是法律赋予他的权利，已经大到这样子的权利了，你还要说权力不够，再给他们更多的权利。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必然会出现的是滥权，因为执法人员的权力过大的。所以滥权贪污除之不尽的原因，你要去解除这个根源，这个源头，马来西亚的执法力度才会上升。所以我们一直说要有 IPCMC， 你要杜绝警方这些漏洞他们执法不力、贪污腐败的漏洞，那这些法律才可以更好的被执行。所以这个是症结，你一味的去把酒驾给他们坐牢，然后做得更重，然后去制定更多的法律，像这个媒体注册，其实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因为我们其实已经有很多恶法来钳制我们的言论自由在老马时代就已经订立了很多恶法，比如通讯及多媒体法令233条文。这个233条文几乎是无所不包的，因为它里面讲，只要你用网络媒体网络工具或者是使用网络导致任何人感到不安、感到不满，你就触犯这一个条文的。你想一下，这一个条文几乎是涵盖任何的事项，所有的事项，因为你只要用网络工具，只要你用手机，就算你没有用网络你用手机，你用 modem， 你用电脑你做出这种让人不安、让人不满、让社会不和谐的行为你就触法，或者是你使用网络，比如你 post po 文，那就肯定在这个范畴里面了嘛。所以已经有这些是恶法，而且这个恶法不是我讲的，是西蒙在做政府之前就强烈的抨击政府是一个恶法，而且他们说他们要废除。对因为你太模糊了，法律是不能模糊的。像什么叫让人感到不安，什么叫让人感到不满，什么叫让人感到不和谐，这个是废的。所以你看这个通讯及多媒体法令233条文，大家去找新闻，最近使用的，比如那个 Sugar Daddy 的平台是本来说涉嫌卖淫然后结果最后是用233条文来控告他。为什么？就像我刚才所说，因为他是用网络平台嘛，它是一个 apps 嘛。然后之前有马来同胞上载了一个影片支持以色列，也是在233条文之下中是然后之前的 KK Mark 事件也是用233条文，你看它是无所不包的涵盖。所以像能杰所说，西蒙以前的立场是要废除的，因为你是一个恶法，那你已经有这一个恶法了，你还要制定这些法律，这很明显就是废的了所以政府完全是不正视自己的缺失，不正视自己的漏洞，执法不严这些问题，你没有堵上，你不敢去碰撞这些官僚体制之下的问题，因为你担心流失官僚体制的选票。我们现在有170万的公务员，所以你不敢去动这些公务员，动这些官僚体制，那你就只能另辟蹊径，一直去升高法律，让他们有更多的执法权，这是完全错误的事情，这会让马来西亚更为沉沦。我们不应该给执法人员更多的权利，他们已经有很多权利了，我们应该限制权利这才是最重要的。那其实刚刚洪律师你有提到说，现在其实你观察到像是马来社群当中，其实有很多的自媒体人，马来自媒体人他们已经是受到对付了，所以现在还有很多华社的人士他们在质疑说，甚至他们是已经是相信政府的这一套的说辞，说其实要
这个社群媒体来申请执照，其实就是为了要打击犯罪嘛，打击这些诈骗啊等等的啊。我们也有一些朋友，他可能是在跟通讯部长他们在开会的时候，我是听到转述了他们转述告诉我说，他们觉得说，政府他要来设立制定这个新的这个政策，很像是真的是为了来打击这些诈骗是不是我们有的时候多想了呢？是不是我们对政府不够信任呢？他们可能是利益良善的，他们可能是没有想要去对付这些自媒体人或者是媒体人或者是说他们没有想要去对付这些所谓比较大的这些 media giants 因为现在坊间有很多人都在怀疑说，这个会不会我们误会政府了？你自己怎么看？是我们误会政府了吗？是，肯定抱有这样子的想法啦。因为很简单的，你要为一件事情找借口是最容易的事情。我经常举的一个例子一个被家暴到半死的老公或老婆。因为家暴不止受害者是女生而已，男生也会面对家暴的。不管是老公老婆，你面对家暴，你要为那个家暴的老公，任何人正常思维的，你都可以知道家暴之人是完全错的，你没有任何理由可以施暴在你的伴侣之上。但是你要为他找借口也是可以的，很容易的。哎呀，你看很多这些被施暴的人士，他们很多会自我安慰，他不是要伤害我的，他是爱我的，是因为今天他喝醉了。或者是今天他在职场上面对太大的压力了，给老板骂，所以我们要容忍他，我们要包容他。你看，连这种完全错误的行为，你要找理由、找借口都是可以的。你要为政府开脱，像能杰所说的利益良善这4个字。当然是可以，但什么叫利益良善？你是政府里面肚子里的蛔虫吗？你怎么知道他的利益？我们不需要去揣测他的心思，我们要评断、要界定的是你做的事情。不要去诛心，这是我说的。你不要因为这个人是我讨厌的、我不喜欢的，他做这件事情我就先诛心。哎呀，他一定是沽名钓誉啦。比如大家可以看到很多人做慈善，就会讲这个人是沽名钓誉的。如果是你的朋友，他做坏事，你就讲，哎呀，他是不小心的，这些都是不应当的。这是我刚才第一道问题所强调的，我们不要被利益，不要被为关系而牵绊，我们只看事实。所以你不要因为你相信这个政府，你就觉得他做的事情都是好的。任何政府都是不值得相信的，这个不是我讲的，这个是一个很著名的政治格言。所有的权力都会必然导致腐败，绝对的权力就导致绝对的腐败，是没有任何例外的。所以任何掌握权力之人，任何政治人物，我们都要去监督，这是最基本的信约你看政治最基本的认知，如果你连这一个认知都不知道，那其实你在政治里讲的难听一点是形同政治白痴的，就像1+1你跟我说等于5一样。所以不要去相信政治人物。而且事实上，你说什么利益良善，这些国政之前讲过的，比如报纸的媒体的出版法令、印刷法令，他为什么要这个印刷法令？他跟你说，报纸会报假新闻吗？报纸的影响力这么大，所以我们要出license给他，每年更新。你看现在政府推出这个网络媒体的执照，其实跟当年国政推出这个印刷法令是一模一样的情况，同出一辙啦，一模一样，只是它的对象从纸面媒体变成网络媒体。当时他是跟你说，这些报章他们的影响力这么大，受众这么多，读者这么多，他会报假新闻，所以我要谴制他，他要来跟我注册，然后他的执照要更新，如果他没有注册，他就不能出版，我就可以对付他。你看现在是一模一样，只是网络媒体你不注册，你就不可以在马来西亚使用然后我会对付你你一定要有一个注册人，就是任何事情我可以召见他过来就像以前对媒体一模一样的东西。所以为什么一模一样的东西，以前西蒙，包括西蒙的支持者，当然以前那时候还没有西蒙啦最主要是火箭，公正党都还没有为什么火箭当时对印刷法令是严格、严厉、强力抨击的立场一定要废除？为什么出版媒体记者要新闻证？为什么报章要出版准证？你已经有 RTM， 你可以去回应他们的假新闻真理是越辩越明的，就让大家的思想、大家的想法来进行碰撞，让人民来决定谁对谁错，而不是
是政府去决定谁对谁错。以前你抱持这样子的立场，现在同样的东西要施加在网络媒体之上，要施加在这些平台之上，你却转变了立场，这是完全错误的。你说假新闻，你说赌博新闻，你说色情新闻，我们有现有的法律去对付，就跟以前报纸是一模一样。他做假新闻，他乱带风向，你是可以把他告上法庭，提出你的证据，而不需要去申请这一个媒体哦。所以这完全就是一个托词，一个借口哦。大家必须明白这一点，而且更重要的一点哦，政府谴制言论自由、新闻自由，现在是很明显的事情。无国界记者组织在5月发出的新闻自由排行，马来西亚大跌30多名，法米竟然可以跟你讲它是没有公信力的。无国界记者组织是全世界记者的代表，最崇高的组织，它可以跟你说它是没有公信力，而且可笑的是，前一年当公信力上升的时候，法米跳出来，我们的努力邀功，而且明明不关他的事，因为去年的无国界记者的排行榜评论的是前年98%的时间是后门政府在执政哦，沙比里时代哦，你们才执政那几个月的时间，所以有功劳也是他的功劳为主，我不能说你完全没有功劳，你至少执政几个，可是你出来邀功，现在是你执政完全那一年都是你执政，大跌30多个排名。你竟然可以告诉我他是没有公信力的，这个是狠狠打脸自己了。而且能杰刚才这个提问一开始有提到，马来媒体其实面对很大的打压，因为马来社群毕竟还是我们国家的主流，所以他面对的压力是比我们中文媒体还要大得多的。大家可以去看之前马来同胞的4大 blogger。你可以去找新闻，这2-3个星期全部都被对付了。杜嘎丢就是Hishamuddin，非常著名，以前是行动党跟公正党的支持者，他还一度加入公正党，他的 blogger 就叫杜嘎丢，他刚刚被传召问话了，大家找新闻，应该是上个礼拜的事情。然后巴巴国摩乌统的 blogger 非常非常著名的，被控上法庭了。然后还有Milo Swam。以前也是公正党的，后来他加入土团的，现在也被控上法庭了。所以大家可以看到4大马来 blogger， 还有一个是 Jekubat， 也是以前支持公正党，现在好像也是倾向土团，他也是被问话了。4大马来 blogger， 而且不是同一个面向的 blogger， 有公正党的支持者，有土团的支持者，有乌统的支持者，全部都被骚扰。被控告、被问话、被扣留，大家去找新闻，这些都有的。你就可以看到言论自由现在是多么严峻的情况。你要知道，这些 blogger 不是现在才有哦，是之前国政时代2000多年、2001多年，他们就已经是100万部落级，但是 Facebook 还没有普及。我自己也是 blogger 出身的哦，写文章出身，他们的 blogger 一天有几10万的浏览量哦，是马来西亚最 top 的 blogger。都没有任何问题，竟然在现在集体出事哦！所以问题有多么严重，拜托大家不要再遮起自己的眼睛了。任何我一直说眼没有盲，心眼也没有盲的人，你的良心没有被蒙蔽的人，都可以很清楚的看到马来西亚在沉沦，这是大家要知道的事情。而且洪律师呢，一直不断的在他的直播里面一直劝大家说要赶快醒来不要因为是有一些事情没有发生在我们的视线当中，就把它装作它没有发生。那其实洪律师，我想要跟你讨论一个可执行性的问题就是你要求这些国际的大公司他们来就是符合你的这些 compliance 来符合你的这些要求。那我觉得很像有一点困难，因为我自己印象非常深刻，当中国政府他要求这个 Google 还有这个之前叫 Facebook 啦，现在就是已经母公司叫做 Meta， 他之前其实在要求这2间公司呢，一定要设立当地的这个要有聘请当地的人员来做言论审查。那其实这2家公司呢，就是因为他们不 give in， 他们不同意，所以到今天为止，对他们就撤出，他们就没有办法进入中国了所以其实你觉得，如果他们就算是，因为我们看到很像是在某一个时间点之前就一定要申请嘛，他没有申请的话，政府就要这样，1月1号就终止他们的营运权。那他们终止营运权的意思是什么？难道我们要像中国这样子，这一些的社交平台就全部都给封锁吗？因为我们今天也看到最新的新闻说，政府他们也在大力推自己的马来西亚自己的社交媒体这我看来也是非常的傻眼。就是说我们的国家不是说国债高筑吗？我们还有这个经济实力去弄自己的，因为你要知道，你要做一个 apps， 要做一个社交媒体，它是要烧非常非常多的钱的。所以这个可执行性，其实洪律师你预测最后
后会是怎么样子？首先针对要做自己的平台这一点，很明显是 A 钱计划了哦，这是一个完全100%必定失败的 project。我真的想不到会有任何人去支持这一个行为，除了你有好处了哦。这个 project 你是开发商，你是运营商，或者是你是 maintenance 的商家，你有好处可以分一杯羹之外。任何人我都想不到任何理由去支持你做一个 Madani Book 或者是 Madani Twitter 都一定是失败的，因为这个不是靠钱就可以帮起来的你必须有足够的流量，大家要去支持，不然你是没有用的。像以前的 Friendster 我们马来西亚人在0多年的时候都是用 Friendster，Facebook 一普及它就完蛋了，不管你有多大的江湖地位，只要你没有流量你就完蛋了。像 Blogger 它是 Google 的嘛很大公司，可是 Facebook 一起来它更亲民、更有效、更直接，你 Blogger 就完蛋了所以现在几乎已经看不到 Blogger 了一模一样的情况。你马来西亚一个小国要去做这种平台是包死的那你还要去做，而且像能杰所说，要耗费极大的资源、极多的金钱。除了 A 钱，我真的想不到其他任何的理由。就像 Padu System 根本没有用的东西，现在谁还除了 Rafizi 一直在吹我们的经济部长说这个 Padu System 是有用的根本没有人去理你还有 MySejahtera 现在到底对Padu 还有什么下文吗？还没有人跟我们解释。然后 MySejahtera 过亿的开发现在也已经我相信没有人还会耗费手机容量去下载 MySejahtera， 花费过亿，没有人解释，这些全部都是 A 钱的东西所以真的除了这个理由，我想不到其他理由必定失败的东西，拜托不要再浪费民脂民膏了我一直说我们没有钱，然后要砍津贴，但你另一边厢却在大花钱，这个是狠狠的打脸自己啦，也是把自己推入万劫不复的境地。联合政府必须意识到，其实不止人民要醒来联合政府拜托醒来，你要意识到你这样子做，你的选票必定流失的，民心如流水，不要一直想比烂。以前的马华也是抱持这样子的心态比烂，行动党可以咩？你看连服务中心都没有，他们没有做过政府，你敢给他做政府咩？如果我们输，没有华人代表，受苦的也是你们，这个是马华当时说的，他就跟你说，不管我多烂，行动党也是不能够替代我们的。结果现在我们看到马华是蚊子党，行动党现在包括联合政府也是抱持这样子的看法，你可以投回教党，回教党是很烂但是你不要到那个临界点。你看现在已经越来越多人，我投不下回教党回教党是很糟糕、最保守的政党但是我也投不下你啊！你跟回教党好像一丘之隔了，我怎么去投你所以含泪之人必定会越来越少的。我哭着投你，就是知道你很糟糕，可是我哭着还是投给你违背我的良心投给你，因为我没有更好的选择。这种人必然越来越少。你不要忘记，民心如流水，当选票大幅度流动，自然会创造新政党出来，自然会创造新势力出来。上一届选举，因为你那时还是一个比较清新、开明、进步，你的敌人是谁？武统。你的敌人是谁？回教党。所以开明选民还是会投给你。但现在我们看到你跟武统站在一起了，民族主义保守最极端的政党是武统，宗教霸权最极端的政党是回教党。你之前跟回教党合作了，现在你又跟武统合作了，你是把你自己我们投给你最后的这个念想都丢掉。所以真的你要醒来了，不要，我真的不希望像能杰刚才有说，西蒙是我的好朋友我的手机打开，你带一下 YB 100多200个 YB 的电话出来，我跟你说98%是公正党、行动党、诚信党的。我真的不想看到他们万劫不复的境地，像马华一样，你一倒下去就很难起来。马华15年还没有起来，行动党必须看到这一点，公正党必须看到这一点所以这是第一点。第二点，能杰答的就是这个可执行性，其实真的是很可笑的。Meta Twitter 没有 server 在马来西亚的。我是在外国运行的公司，是你马来西亚人自己要用我的平台，你要怎样对付我？所以现在政府去叫他注册，其实最大的目的是什么？我相信很多人不知道，是你来注册，你一定要有一个负责人跟我对接。所以像我刚才讲，如果你们平台做什么事情，我可以召见你这个负责人。你的负责人必须要在马来西亚，我要对付他，我可以抓到人来对付啊。就像安华最近不是也是召见了这个 Meta 的人嘛？因为他的 posting 被移除了你看安华的 posting 被移除，他就鸡飞狗走，就大跳，法米就骂他们，很可笑的事情底下我在讲。但是你联合政府 Meta 的 report 上一次大概2个月前我们才谈这个课题。是 Meta 的 report
政府因为批评政府 criticism on government 这一个理由就删除了5000多条Facebook 之上的贴文。人民的贴文删除你理所应当，你自己安华的贴文被删除你就跳脚，这很明显是双重标准。不要以为你首相是特别高尚的人哦，我们是人人平等的，现在是民主时代。安华，你不是贵族，你虽然是领袖，但这个领袖是 public servant， 是人民公仆哦，所以你并没有比我们优越更多哦。那你怎样去解释你的贴文被删是错误的？5000多条贴文被删就是对的哦，所以这是完全错误的。回到这个执行性的课题哦，完全其实就像能杰所说，是执行不了的，除非你像中国防火墙，完全不让马来西亚人去 access。但是这个防火墙如果真的是设立起来的话，我觉得他们下届也不用选了吧？就是独裁政府了，完全就是独裁政府。你看中国现在是推行网络身份证，就是在网络上你要上网，你要有一个身份证，所以你做什么事情，我马上可以找到。其实中国也是打着网络安全之名啊。对，所以现在的政府就是往这个方向去啊，然后一直在独裁，一直在保守。你看，他一开始是讲我们要所有 user 来注册。尤其是小孩子，我们先从13岁以下的开始，结果引起广大的抨击。因为你从小孩子开始，必然会延伸到大人嘛。你说小孩子我们要限制他去看这些色情啊、假新闻啊，难道大人不需要限制吗？大人才是主力去看这些东西的，去赌博的所以必然的小孩子要限制，大人也要限制，所以引起很大的反弹。他们就退一步，就由这些自媒体。像我有自己的平台，我也要去注册，只要我是一个自媒体，也是引起很大的抨击。他又再退一步，我们先从这个平台营运商着手。其实这些都是完全为了钳制新闻自由所做出的一个手法啦。不要再为自己找借口。现在的世界，你越钳制新闻自由，你就会越完蛋。第一，你没有中国那一种集权。中国是一党专政，是，所以它上下一体，整个政府都是上下一体。你现在联合政府公务员，我告诉你最多58%的支持率，你去钳制这个自由本身你就没有这个平台。第二，你没有这个资源，你不像中国共产党说一是一，说二是二。比如你要发展，你要拆迁，马上可以拆迁。马来西亚你是有一个 procedure 要做，除非你把我们这个法治基础全部摧毁。但是你摧毁这个英国人留给我们的法治基础，像能杰所说，你不用选了。任何人即便是含泪甚至是含愤含愤，我现在已经不是含泪了有些是含愤我说的很直接的，含愤投票、含愤支持你的人就是你给我吃粪我也要投你的人，这些人在这个集权体制之下还会支持你的，我相信最多是10%罢了。是，所以是自寻死路的事情。是，洪律师，因为你今天真的是很难得来到吉隆坡一趟所以我们决定要跟你录2集那第一集呢，我们就已经讲到关于这个社媒申请执照的可行性到底是怎么样子那今天真的是收获很多。那我们先暂时休息一下，等一下呢，我们再回来第2集的时候呢，我们要来请教洪律师更多关于马来西亚要如何往前进。接下来我们的这个团结政府真的会变得越来越独裁吗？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到底民主行动党在这个过程当中，他们扮演一个什么样子的角色？华人将自己的选票托付给他们的这个时候，他们有40席，但是他们今天有为华人来发声吗？在下一集我们都会来讨论。好，我们先休息一下。你们不要发出声音是应该我在做什么？OK，来，接下来。